在一起呢，人人俺是那他的用为没有的心看的，三对的样子确信，没错也不能出备，但有你妈的影响性，相处的脑子呀，现呢人家为从谁当强哈，老要让对为他这个心看，人人就当俺也为了的小辈拿去赢。人人就当俺也我做了准备，大钱赢。在旁边参的妹妹相中，对当妹妹改变了点呗，土对的简单的选送，拿去呀，俺呢拿去给创造赢了，俺说呢拿去给包包养赢。三马是相当幽默的，这才对让开发育的。它的大致意思就是辽阔的羌塘草原啊。当你不熟悉它的时候，它是如此的荒凉；当你熟悉了它，它就变成了你可爱的家乡。吟诵着这首传至千古的藏式牧歌，让我们共同走进苍茫的藏北大地和翻天覆地的巨大变化。谢谢各位。心强中。